所以呢，通过刚才呢我们说的这个，通过刚才的 HTTP 协议的一个讲解，还有它的一个工作原理的一个介绍，在这里面呢，关于 HTTP 协议呢，还是需要大家呢注意这么几点问题。大家稍后呢可以把这个 HTTP 协议的这个几个，就是说，相当于它的几个特点给记一下啊。第一个，HTTP 呢是无连接的，大家听说过这个是什么是无连接的吧？什么呀？在哪里听说过？TCP 和 UDP 的吧？那 TCP 是面向连接的是吧？UDP 是无连接的，对吧？那么在这里面呢，就是说 HTTP 呢，它本身也是一种无连接的一个通信协议。无连接的意思呢，就是说，限制每次连接呢只处理一个请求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点一个超链接，那服务器给你发送一次请求，能理解吧？它只处理一个，只处理一个，就是无连接。无连接呢，就是说这个请求发完了，这个链接就什么呀？断了。你想要继续呢，就继续点击操作的时候，你就再次发送什么呀？请求，能理解吧？那如果说不是这样的，那可能就会造成这个什么呀？灾难。你在网页上点了一个超链接，你可能会发现，从此之后你的电脑停不下来了。为啥呢？服务器一直把这个信息往给你传，这不就完蛋了吗？所以呢，在这边它是无连接的，这第一个啊。第二个，HTTP 呢，它是一种媒体独立的通信协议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只要客户端和服务器呢知道如何处理的数据内容，只要客户端和服务器之间呢知道怎么处理就行。所以呢，任何类型的数据呢都可以通过 HTTP 协议呢进行发送。明白什么意思吧？只要服务器端、客户端知道是怎么传输就行，怎么发送就行。所以呢，在这里面呢，大家呢应该知道啊，通过 HTTP 协议，我们可以呢下载和处理各种各样的数据和文件格式，对吧？大家想想，我们从通过网页下载一个QQ 的安装程序，它是不是传输的是 .exe 的文件呀？对吧？我们通过网页下载一个影片，它是不是传输的是 .mp3、mp4，对吧？甚至于其他格式，对吧？我们可以呢通过这个HTTP 协议呢，去查看页面的文档内容，对吧？你甚至可以下载一个什么呀？压缩文件，对吧？只要客户端认识，服务器之间呢也支持，那好，你这个数据呢就可以发送，所以呢它是媒体独立的，媒体独立的。再往下一个，HTTP 呢，它是一种无状态的通信协议。什么是无状态的通信协议呢？就是说，无状态呢指的是协议对于事务的处理是没有记忆能力的，这就是说称之为无状态。那也就是说呢，就是说缺少状态意味着如果后续的处理需要前面的信息支撑的时候，可能会涉及到一个问题，就是什么呀？必须重新传输。所以呢，大家想想，我们呢这个在浏览一个网页的时候，你刚打开这个网页，你可能会发现呢，就网速特别卡，对吧？卡着呢，可能会发现一个现象，就是也显示了一半了，后半还没显示完呢。这时候你说，我刷新一下。说实话啊，你刷新这一次，就相当于向服务器呢又发送了一次什么呀？重新发送的请求吧。它在显示的过程中会接着显示吗？不是吧？它是不是又从刚开始再接着什么呀？就重新再发送一次数据吧？那意味着你刚才已经传输过的数据，在半中间呢还要不要了？不要了。这个呢就是我们所说的什么呀？它是一种无状态的，不会做记录，不会说是前面的数据已经传输了，后面呢接着后面再给你传输，不会这样啊。要发送呢就是什么呀？一次性全部重新发送。希望大家把这几个特点给记一下啊，就是说无连接的，然后呢是媒体独立的。跟传什么文件没关系，只跟客户端和服务器之间是否识别这种文件有关系。然后最后它是无状态的，也就是说，如果要重新发送的话，会把所有请求的信息都进行什么呀？重新发送，而不会说是前面已经传过的不再进行传输。